台灣當代文化實驗場5月初8推出2026年度展覽，咱當日正做 We Are Becoming。這屆展覽呢有9個國家的藝術家29件下媒介作品，特別是展覽當中會放送2出60年代重新剪接過的一個台語片。這展覽表示講，希望透過藝術作品問咱甲阮的界線，也讓這觀眾朋友重新思考身份的問題。適度證明家己的存在。現場有濟無同媒介藝術作品，用畫作、電影等等的方式，讓觀眾感受到空間作品的變化。這是台灣當代文化實驗場推出的年度展覽。今年的主題是“阮當日正做 We Are Becoming”。展覽當中，有馬來西亞藝術家重新剪接60年代台語片，第7號女間諜甲泰山寶藏，是一個靠知青才會當認定的地方。藝術家講，會經這2出電影，是因為故事背景看起來在上海甲馬來亞，不過攏是在台灣翕的，比作看起來是別大，其實是在這的衝突，嘛反思咱對所在甲身份的認定。所以希望觀眾在那個遊走的過程裡面去感受的所謂的此地跟彼方，到底誰是此地，誰是彼方，然後我們又是誰這樣子。策展單位台灣當代文化實驗場自2018年成立，是重要創意育成文化基地，嘛希望對外推動台灣甲國際對話。伊嘛希望透過展覽去思考藝術在當代社會扮演什麼款的角色，嘛要甲民眾重新思考甲討論文化身份認同的問題。展覽內底要處理的問題，就是講什麼人是阮，什麼人是咱。有當是講是咱，有當是講是阮。但是這個辯證的關係呢，在這個展覽內底想要甲展開。這擺年度展覽會在5月初8起稿，有台灣、美國、日本、越南等等9個國家的藝術家展出29件透過無同媒介呈現的作品，希望讓台灣的藝術家甲國際有愈來愈濟交流的機會。記者吳金陽、王志剛台北報道。